อ
哦，开了吗？OK，在哪？不要给不新鲜的不要。那烤的部分是利用铸铁锅结合底下的瓦斯炉，两者的组合，它的热力结构会接近于真正的柴火炭火。我们利用它来模拟古代野外打猎用的热源。那真正派上关键用场的是铸铁锅远红外线热力的穿透。红外线之中，波长特别长的叫做远红外线，它穿透力也特别强。它不是由外而内去传导它的热力。而是直接贯穿食材，加热到核心，内外同时加热。我们利用这个性质，让整块鸭胸直达核心都是热的，但同时最困难的要热却不能熟。我们介绍，仔细看的话会发现，对我们红酒酱加上巧克力会更适合烧烤的肉类料理，一刀会比一刀熟。